难怪徐娇会现身星爷功夫女足路演现场。周迅导演，您的女儿出现活泼的现场。女儿，对，我们的周小迪徐娇，欢迎娇娇。一句因女儿来了，大娇18年素女情。游戏的配方不一样的味道，因为大家看过少林足球的话，你们会对很多元素都觉得很熟悉，比如说金钟罩啊、轻功啊，然后穿李小龙衣服的守门员等等，都会有很多的 callback。谁能想到当初那个假小子已经成长为女神，和周星驰的关系也成为顶级父女情。徐娇是年龄最小的星女郎，被周星驰当作亲女儿宠爱。2006年，周星驰拍摄《长江7号》，全国海选上万个小男孩都不满意。就在开机前，偶遇9岁的徐娇，一眼觉得她身上的韧劲儿和小时候的自己一模一样。于是周星驰突发奇想，让女孩剪寸头反串儿子周小迪。基本上这个故事就是发生在一个小朋友的身上，所以我们非得要找到一个比较聪明也能理解我在说什么的一个小朋友。我们是非常幸运，就是最后找到徐娇，我们都觉得她就是最好的人选了。可是她是一个女的，但是剧本里面是一个男的，但是我觉得也无所谓，因为小朋友他可以男扮女，女扮男都比较容易，因为小朋友把头发剪短了，看起来都差不多。圈内人都知道的是，周星驰在片场上非常严格，工作人员犯错都会被他批评，但是对徐娇却全程包容，从来没有发过火，甚至对他百般照顾。爸他就是一直都是非常耐心的一遍一遍的教我。老爸他真的是对工作非常非常的负责，然后也是非常的敬业，这让我非常佩服老爸。而当电影上映后，收视率大爆，谁也没想到那个看起来脏兮兮的假小子原来是个小女孩。徐娇也凭借周小迪拿下第28届香港金像奖最佳新人，年仅11岁就成为该奖项史上最小获奖者。在领奖台上当众喊周老爸我拿100分了，令全场动容。感谢周老爸给我这个机会，可以让我站在这里。老爸，这次我终于拿到100分了。当主持人问他把头发剃掉会不会难过，他的回答却让人大吃一惊。这应该是对我的一个锻炼。然后头发1年就可以长很长，就可以长肩膀。对啊。然后机会我等1天它就没有了。哇！正是这种超越年龄的清醒，让周星驰对他十分喜爱，拍完戏直接把他当作干女儿，签下8年专属合约，专程规划演艺道路，从不逼徐娇上流量综艺，也不消耗童星红利，主动推荐她出演花木兰，未来警察优质电影资源。除了演艺道路，周星驰还全额承担香港求学所有花销，帮徐娇申请香港资优生读书计划，生活费全部由星爷承担。只要徐娇到香港，周星驰必定抽时间请她吃饭。这在向来对演员十分严格、不苟言笑的周星驰身上十分罕见。徐娇也多次公开感恩，没有星爷就没有今天的我。2011年，为了摆脱假小子标签，徐娇出演文艺片《星空》，细腻演绎青春期敏感少女，影片播出口碑极佳。虽说有着大好资源，但他每年只接1到2部戏，其余时间专心读书，拒绝综艺、短视频消耗流量，和同期疯狂捞金的同性路线完全相反。原本以为徐娇和周星驰的关系能一如既往，但从2015年开始，这对曾经如亲人一般的感情突然就没了互动，每年都会给星爷庆祝生日的动态也停止了，这让人不得不怀疑两人是不是闹掰了。一时间，针对徐娇的质疑频出，忘恩负义、过河拆桥，甚至说她被周星驰抛弃了。徐娇身上的争议也越来越大，现实中的她也不好惹，完全就是一副大女主的模样。有攻击性事情是不好的氛围，不是吧？因为是女性，所以别人就希望你这么有攻击性。你要放在男性身上，那就是有魄力、有领导力、有竞争力，对吧？那我也可以觉得攻击性就是一个褒义词。公开对于正苛刻女明星的体重，当于正要求身高170厘米的女演员必须瘦到85斤时，徐娇率先站出来发文痛斥，这种畸形审美损害健康。当迪奥抄袭马面裙引发辱华风波时，只有徐娇站出来把马面裙穿上红毯，表达自己的态度。由于沉迷二次元文化，导致副业大于主业，近几年极少拍一些优质作品，在娱乐圈里有点查无此人，更多的精力都在运营汉服网店和直播带货。不少观众认为徐娇浪费星爷给的高起点资源，但其实仔细回看，徐娇和周星驰他不是父女，却胜似父女。周星驰是谁？不喜欢应酬，不喜欢随大溜，为了拍一部好电影不怕得罪人，徐娇如今不也是这样吗？
天不怕地不怕，不随波逐流，不管别人说什么，只愿做自己，从不高调炒作和星爷的关系。这次功夫女足杭州路演，徐娇自发奔赴现场撑腰，在背后默默支持星爷的每一部作品。导演还说，长那么高了，你是穿了高跟鞋6公分吧。星爷看着那个小女孩，如今已经亭亭玉立，感慨她长大成熟，语气中满是长辈的宠溺。18年过去了，两人双向奔赴的父女情早已超越血缘。徐娇也从当初那个9岁的小女孩成长到如今敢做敢当、有独立思想的女演员，完全掌控自己的人生，不需要去讨好谁，也不会去迎合谁的期待，只愿做一个充满正能量、传承中华文化的女孩。对此大家是怎么看的呢？